突然出现了啊！必须马上就得一落地就出现。来，坐。文艺界其实需要这样的传递正能量的，就像我们嘎子一样，有才有貌有德啊。昨天我们看了一个戏不错，重新制作的舞美，而且很好，这个戏还是不错的。这是一个也是非常适合拍舞台剧的一个剧，场地特别固定，是的，然后人物关系很简单，是的。总的来说是很出情的一个作品。那你现在风筝音乐剧现在排练到什么程度呢？7月中旬开始排练，一般正常排练现在排练个多少天？1个半月到2个月的排练，对，合成差不多在半个月到1个月之间。我们现在前期的工作做的比较扎实。哦，对了，正好跟您汇报一下。挺好的，他是忘掉了就演出的过程，让你沉浸其中，是的，不能自拔。就类似于这种，我们从服装上也让他。这服装怎么确定？你肯定你们自己动。